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每周三六零。在我们开始之前，记得先帮我们 Like、Share 还有 Subscribe 哦，也别忘了 Follow 我的 IG。第一则新闻 ，Broadcom S70 正式发布，价格从 RM73,800 起跳。新车共有四个车型可以选择，从最入门的 Executive、Premium、Flagship 还有 Flagship X。新的 S70 全车系标配 1.5L 涡轮增压引擎，最大马力为 150PS， 峰值扭力226Nm， 匹配七速双离合器变速箱。新车也会在全车系标配六个气囊、车身动态稳定系统还有斜坡起辅助系统，但是只有顶级的版本车型才会有 Level 2半自动驾驶辅助。目前新车已经可以在各大的 Broadcom 展示厅看车，原厂预期每一个月可以卖出2,000辆到3,000辆左右哦。大家觉得这一款车有没有吸引力呢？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给我们知道哦。第二则新闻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传闻 Burmas Auto 将会成为 MG 的总代理商，这一次 MG 真的要来我国了哦。大家如果时常有去泰国的话，应该会看到他们有很多 MG 的车款。根据消息指出， MG 已经找到了本地的合作伙伴，而且这个合作伙伴就是 Burmas Auto 啦。不过在这里要告诉大家的是，目前 MG 在本地产品规划可能是会有电动车，因为目前本地的内燃机车款竞争非常激烈哦。所以很多新品牌都是选择从电动车开始进入本地市场。不过也有传闻指出， MG 在本地的新代理并不是 Burmas Auto， 而是三位集团。不过一天没有官方消息的话，一切都只是传闻。未来有进一步的消息，我们也会第一时间为大家送上哦。第三则新闻， Mitsubishi X-Force 2024年引进大马，将会采用 1.5L 自然进气引擎哦。不久前在印尼市场发布了一辆重量级的新车 Mitsubishi X-Force， 这一款车定位 B segment SUV， 采用的是 Expander 的平台打造，车身空间看起来都会比现在的很多对手更大。另外这一款车是为了东南亚市场开发的，所以车辆离地的高度表现非常的好，达到了 222mm， 所以对东南亚有一些比较差的路况来说是非常友好的。而且这一款车也拥有完整的先进主动安全配备，这一点也是比 Expander 优胜的地方。不过比较可惜的是，新车还是采用 1.5L 的自然进气引擎，最大马力为 105PS， 峰值扭力 141Nm， 匹配 CVT 变速箱。这个引擎动力和 Expander 一样，但是可能会有一些本地消费者觉得动力不足，你们有什么看法呢？来到我们的最后一则新闻，消费者报告指出，电动车问题比起混动和内燃机更多。大家是不是有听过电动车因为组件少所以问题也少？但是这是不一定的哦。因为最近美国知名的调查机构消费者报告就对美国的33万辆不同种类的车款进行质量调查，结果出来的报告都让大家傻眼。大家认为可能会出现最多问题的引擎，也就是 HEV 混动，在调查中出现问题几率是最低的。至于排名第二的则是一般的燃油引擎，排名第三的则是电动车，排名垫底的则是 PHEV 车款。报告指出，因为 HEV 和燃油车已经出现在市面上很多年，所以厂商们都已经知道会有什么问题，而且已经把问题解决了。至于电动车和 PHEV 则是还有很多问题有待解决。各位车主赞同吗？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的重点新闻，喜欢的话记得帮我们 Like、Share 还有 Subscribe， 也别忘了 Follow 我的 IG， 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